或者差的是 pass 数，嗯，也 pass 它的 pass 比较低，2的 pass 比较高，好，这个的话就是用在，所以说你校正时候，哎，从使用的模式开始教，不要从模式它这样然后乱变。好。那我今天从那个一般模式跟你讲好了。一般使用。就是刚刚立刻下举完之后嘛。对。好。等他弄完之后，我再。那我就先跟他讲漏手那个就好了。讲一般模式开始教好了。OK。然后那一张刚刚给他。